嗨，我是 Drake。那这是我的好朋友 Edward。在研究所的时候呢，觉得两个一起合作，虽然互相不认识，可是在修课的时候可能可以有一点点不一样的爆点。所以在修欧阳老师的训练时间的课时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跑到中央纪念堂去拍鸽子。然后所以其他人都在玩乐的时候，我们拍了一个上午的鸽子。回来之后，我们写了点程式，做了点研究，发表了一个论文，然后拿了一个全班最高的成绩。后来去投稿，然后上了很棒的国际论文，那成果非常好。然后后来在快毕业的时候呢，有一天王子就跟我说：“哎 ，Drake， 我跟你讲，我去探听了一下我们的出路啊，有一家公司在台湾做动画，很棒。然后我已经研究过，他们很多外国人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去，所以我就过来去了。就在去的最后一刻的时候。”然后他就跟我说：“哦，他因为智力不过被当掉，所以他不能跟我一起去。大家都知道，怎么可能王子会智力不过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笨笨的去动画产业啦。可是我想说，既然我被抓去动画产业了，我也不能让他过得太爽，所以我就慢慢的诱拐跟支持他，让他相信他有一天可以创业，可以很成功。其实真的开花成果了，大家都知道现在他的成果非常好，而且呢。”我们的公主就出现了，所以才有今天大家一起在这边吃饭，看着王子与公主的婚宴。那在这边最后想祝福我们的王子跟公主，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一路走下去，过得很愉快，就像童话公主你们一样。就算偶尔有吵架呢，应该是吵得很漂亮。那我也相信我们的友谊会很长久。那我也相信大家都会祝福你们可以一路很美好。最后就是这故事给一个很漂亮的 ending， 谢谢大家。